呦，太好看了！是这个施佑野柔情芭蕾。谢谢各位。收到了，谢谢。所以我看大家都说这个咖啡很好喝，所以买了一个。这是我新买的一个法压壶，就用它来泡这个咖啡。来点一个香薰，用的就是宜家这个小的蜡烛。上面就加这个，扩香能力很强。是周日，然后没有出门，就是在家整理了一些这些穿不到的衣服。就其实我衣服不是很多，然后我就会隔一段时间就会把我不会再穿的衣服整理出来，然后去回收掉。已经把咖啡粉倒在里面。没事，我妈都喜欢这种。有哎。我喜欢哪一个过年穿啊？这是特别美。不过这个完成。It's so fine. I can't believe it's been mine for such a long time. 最近买了一件特别喜欢的衣服，它是这种整体长款都很紧身的，但我其实平时很少穿这种
特别紧身的衣服，除非是那种短款的，然后会显得我特别单薄，因为太瘦了嘛。但这个衣服设计还挺好看的。我还买到一件更喜欢的，是 Brandy 的，我还没有收到，就放到下个视频说。再敷一个这个面膜。涂一个身体乳，还是我最喜欢的这个